应该这个双座啊，就是假夫座，就是或者是半假夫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影，就是坐灯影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梗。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树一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尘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鼻孔当中的出三次各气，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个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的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热热乐乐哦嘎坎嘎坎啊咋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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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咋嘎坎嘎坎啊咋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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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咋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 Om ye dama hita chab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uroda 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大当主持给别家僧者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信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消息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将老所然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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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念完的衣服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识，也不呢就是引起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播放音频当中，现在正在宣讲教诫不要舍弃菩提心的道理。那么在颂当中是这样说的：古汝苏立舍，我当恭敬心，情何若不明，顶当去下流。那么这个意思呢，就是我们前面已经讲了，就是不能舍弃菩提心的道理，所以按照这个上面所说的那样，也就是说我们在诸佛菩萨十方上师面前已经这个承诺了利益一切众生啊，就是不舍弃这个菩提心的这样的一种这个诺言。那么我们这样的这种发心呢，前面也讲了，就这是自己凭自己的智慧来进行这样的发誓言呢，就并不是没有经过观察而顺便发的，
已经这个发了菩提心，已经下了这种戒心啊，就是发了誓愿。那么发了誓愿以后呢，我们应该就是对释迦牟尼佛的教法和大乘菩萨的解除，以恭敬心来这个信持，千万不能违背自己的这个承诺。以前我们学习过的二规教言论当中呢，专门就是宣讲过这个誓言的重要性。如果任何一个人发了誓言以后永远也不退失，非常这个稳固坚固的话呢，那么这个修行呢肯定会是有所成功的。所以呢，我们不管是你说什么别解脱戒或者菩萨戒、迷尘戒也好，或者是做任何一件事情呢，看看这个人的这个誓愿就是能不能坚固。如果誓愿能坚固呢，当然是这个修行会有成功的。那么这里呢，就是说我们这个净和啊，就已经发了这个誓言，发了这种菩提心以后呢，就前往不能违背自己的这个誓言，否则的话呢，肯定会就是堕落的。为什么呢？因为诸佛菩萨面前我们已经发了这么大的愿，而且呢，在这个自己也是从内心当中就树了这样的菩萨戒。如果我们没有这样心持呢，就肯定会是堕落的。即使如果没有禁忌呢，没有好好的心持六度完行，或者是守持这个菩萨这个戒的话呢，那么我的去向，我的方向是什么呢？必定会是就是堕下去的。尤其是现在我们应该就是具有如是的顺缘，也依靠这个三知识啊，自己也有对这个佛法有这个信心呢，当当就是具有这些顺缘的时候呢，一定要静静的修持。没有修持的话呢，那么就以后就真正堕下去了以后，什么时候有获得机会呢？这一点也是非常困难的。所以这个约称人士呢，就是在这个如中论当中也是这样说的，就如实自在住顺处，舍如不能自舍策。就意思就是说，我们现在呢就是自己的随缘全部记住呢，没有就是自己保护自己，没有自己复活自己的话呢，什么这个堕落现处随他转，何以何影从彼处。意思就是说这个最后呢，我们就是堕落到这个地狱恶鬼旁生当中去了。那么那个时候啊，就是依靠什么样的因缘，依靠什么样的方便方法来从中获得解脱呢？永远的是没有就是获得解脱的一个机会。上师如意宝也是对大家就是要求，就是我们现在获得了这样的人生是非常非常的这个不容易，就是来之不易。既然得了这样的时候呢，也有善知识的因缘，也有自身的这些因缘，在那个时候没有这个下功夫认真修习的话呢，在实践上是再没有就是更大的这个遗憾了。
有些人可能这样想，我现在呢就是造恶业的话呢不要紧吧，就是有好多上师啊诸佛菩萨的加持是不可思议，他们的力量呢也是就是非常的这种奇妙，应该依靠他们的这种力量和或者是他们的这种不共的发心呢获得解脱吧，就是可能会这样想，但实际上这也是没有一定的因缘，没有一定的这种这个善根呢，就是诸佛菩萨来到你的面前也是实际上不能就是获得解脱，就是下面就是先讲这个问题。饶以终有尽，无量佛已是，然我因系国唯得佛化于。他这里呢就是说这个我们前往呢就是不要把这个自己的未来的一切的解脱啊一切的成就呢全部寄托在某一个上师啊某一个圣者的这个身上，否则的话呢自己就耽误了这自己的这种修行，结果呢也不能就是获得这个解脱。而并不是诸佛菩萨没有这个加持，不是这样的，但众生的这种因缘呢就没有的话呢，就即使他的大悲心呢就是再怎么样强烈也是非常困难的。我们这个藏地有一种说法呢就是叫做是自己没有信心的话，就是即使有大悲的铁骨也是不能够着，大概这样吧。我们对这个佛法就是没有真实的这种信心的话呢，就即使具有这个诸佛菩萨的这个大慈大悲或者是无碍的智慧呢，就是也不能这个获得救度的。为什么呢？因为世界上的所有的这个往昔的这些无数的如来啊，他们对众生呢有这个沾识也好究竟也好，就是利益的这种悲心呢就是相当的强烈。但是无数的这种诸佛呢，就是虽然来到这个世界这个转呢就是个法轮，然后呢就现实于这个身相但最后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些可怜的众生呢就是愚昧无知啊，就这个蛮横野蛮的这些众生的话呢一直是没有被这些诸佛菩萨呢就是教化，就包括这个化智仁波切在前行当中也是讲了，就是所谓的这个解脱呢并不是是有依靠上师的大悲和一切加持你呢就像这个扔石头一样的就是马上就够找到这个往生极乐世界，并不是这样的，就应该是通过自己的这个努力，上师呢为你就开始这个真正的解脱道，这两个因缘聚合以后呢你有这个解脱的希望啊。因此
所谓的诸佛菩萨跳化众生呢，也应该有一种这个因缘。什么样的因缘呢？第一个，你对诸佛菩萨应该有一种这个信心啊，就是有一种信心，自己呢应该就是想获得解脱的这种向往，然后依靠这个诸佛菩萨的这种教言呢，自己一定要这个信持。如果你没有这样的话呢，那么所谓的这个佛陀呢也没办法就是超化这种众生。所以佛陀在佛经当中也是这样讲的，犹如太阳升成熟拈花期，就是如是佛处世，唯独有缘众啊，就意思就是说呢，就像这个太阳这个升起来的时候呢，就是成熟这个莲花。同样的道理，所谓的这个佛陀呢，度众生的时候也是有眼的众生是得度的。包括我们这个《仙观传论》当中呢，也是这样讲的：如天遂降雨，中怀不发芽啊，就是比如说这个田老爷呢，就是虽然给我们就是降下这个就是这个甘露雨水啊，就是让打雷啊，就闪电呐 等等等，就是因为这几天就是比较干旱啊，就是所以这个梵天第十天呢，就是非常慈悲的，就是给我们降下甘露。但有一些这个种子呢，就是早就已经干完了，就是已经坏完了、扫完了。那能不能就是这个成熟妙缘呢？就是绝对是不可能的。同样的道理，诸佛虽处是无根，就是什么这个不获善吧。应该《仙观传论》当中是有这样的，诸佛虽然出世了，但是没有根基的、没有信心的这些众生呢，根本得不到这种三藐的果位、三藐的解脱。有些人呢可能会这样想啊，就是现在的这种诸佛呢，就是可能是不能度化的，但未来的这个佛陀呢，就是可能会度啊，就是有这种想法的话，那这也是完全错的。下面呢，就是颂词当中也是这样讲的：如今已久犯，如是将犯佛，而取众灵属，禀佛配个苦啊，就是。那么他这里呢就是说如果有些人就像还继续这样犯罪呢，可能以后才有解脱的机会，这种想法是完全是错的。如果我们现在呢一如既往的一直呢就是这样这个造恶业就比如说这个自己非常放逸的杀生啊，没有这个受持菩萨戒啊等等，就是这样来这个心持的话，那就是这种众生呢就是会反反复复的就是堕入到这个恶趣当中去。堕入到恶趣的时候呢，不管是三恶趣的哪一处呢当然就是他的痛苦是苦不堪言，就是谁也无法这个就是描述啊，就是非常的苦恼，就非常的苦恼。那么在三恶趣当中也好，或者是三恶趣当中的甘受的痛苦以后呢，来到人间以后呢
比如说干涉一些这个心法然后呢就是自己的身体呢就经常呢就是兵谋参着以各种兵器各种武器呢经常就是砍断自己的这个身体啊，束缚自己的身体啊，等等等，就是这种痛苦呢，就是难以言表，就是非常的就是可怜啊，就是有些悲惨的这种这个下场呢，比如说我们亲自看到，就亲自在自己的身上领受就这种情景呢，听到的这种听到就是这种情景的预言以后呢，就非常的这个害怕，就是毛骨悚然，就是会有这种现象。所以呢，我们应该要这个知道，现在呢，就是前往布朗这个摄起我们的这个菩提心，一定要这个好好的这个信持。这种机会呢，在我们的这个生生死死当中是非常的难得啊。就比如说未来的话呢，就是虽然有那么多的这个佛陀会出世的，不说别的，现在我们这个仙界当中的话呢，还有这个996位这个佛呢，就是出世转法轮。可是我们造的恶业就是继续这样造下去的话呢，那么就是再多的佛陀出世就宣说这个真法的妙道，但是呢，我们在他的教法下呢，也不可能就是得以度化。所以就现在呢，我们就是虽然我这一个教法当中没有解脱呢，但我最好是这个介绍一个善缘，因为这个机会是非常难得。我经常想，就是我们现在没有好好的这个心持佛法的话呢，就是死了以后就什么时候获得一个人生？如果没有获得人生的话呢，可能这个解脱呢永远没有这个希望的。
这一项呢，就是主要的宣讲呢什么呢？就是宣讲呢这个不论这个舍弃菩提心的道理。那么下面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将这个四位这个夏曼兰德的人生来这个不防疫啊，就是那么这个分三个方面来讲的。首先就是宣讲这个夏曼兰德的道理。如知佛处是为人心佛法，宜修善习有何惹福德车。他这里呢就是像我们这个现在修行佛法的这个人生呢，就是的确是非常难得。就是不管是这个佛处时也好，然后专为人生，对佛呢就是增起信心，在佛的教法当中这个修行呢，这些都是非常这个稀有难得的。那么以后呢什么时候获得这样呢，也是说不清楚的啊。所以呢我们这个现在就是获得这样的这个人生呢，应该要利用起来。因为这个佛陀出世呢在这里这个所谓的佛陀出世呢，实际上是他圆满当中的这个一种因为五种他圆满里面呢，就是以这个作为代表，就是其他的四种圆满呢对我们来讲是也是这个具足的。所谓的佛陀出世呢就根据在经典当中所讲的，就是昙花现于世间一样在这个世界当中呢就非常这个难以遇到的。但是我们现在呢确确实实是释迦牟尼佛就是已经就是来到这个人间，而且呢就是他所转的这个法论佛法呢还没有这个阴谋的时候，因此我们恰好遇到这样的机会呢，也的确是相当的这个困难的。然后这个变为人圣呢，也是从这个一些有关的教研书里面讲呢就是从比喻啊，从因缘啊，从他的特法和以及这个各方面来思维的时候呢，就是获得人生是相当相当的这个困难。而我们呢就寄生当中是的确是不单是获得了人生，就大多数的人呢就成为这个珍宝人生就是对这个佛教呢就是有一定的这个信心的佛教。然后虽然是获得这个人生，但是真是对这个信仰佛教的人呢也不是特别的多。我们这个身边的人呢就是大多数都是可以说是一种佛教的这个荒凉地带的人了。那么他们当中呢就真正能培养出一些这个真知正见的人的话呢，就是也是相当的这个困难的就是佛教呢就是也分为这个中途的地界和一些地界。那么这些分的时候呢，我们大家都知道是尤其是对这个佛陀生起信心的人呢，在这个世界当中也是相当的这个困难。既然是就是那么这个就专为人生呢，就是作为自圆满来这个讲的，以这个代表呢，就是其他的这个自圆满全部都已经记住。然后就是信佛教就信佛教呢就是自圆满。然后这个专为人生呢，远离八五下，就是他这里呢就是获得这个八种显晓，就是这个。这样一来呢，他这里都已经具足了十八种这个下曼就具足十八种下曼的这样的人生呢，对我们当今世界来讲呢，就的确是非常的就是难得就是非常的难得。那么我们现在呢就获得了这样的这个人生以后，大家这个从内心当中对心思佛法呢应该有个欢喜心所以我们刚才呢对人生也有，遇到佛法也有，对这个佛法这个升起信心，然后呢就是自相续当中升起菩提心。所以在佛经当中所讲到的这四种难得呢，我们作为一个人生的话呢，就是应该首先就是知道是自己的这种人生是来之不易。如果你有这样的难得的心的话呢，每天的肯定不会就是懈怠散漫，肯定不会这个放逸，一定要就抓紧时间，就是紧紧修持的。
Bandar gara banna sadar do.